乔念怎么知道这事儿的？喂，乔总，刘总，什么事儿啊？新闻上说的都是真的吗？刘总是这样的，乔念说的那些都不是真的，您不要相信啊。我们的合作还是先放一放吧。就这样。喂，张总。乔军，现在工厂造假的事情闹得沸沸扬扬，是这样，赶紧给我解决。张总，乔念，别以为这样我就拿你没办法。念念，念念，我们聊聊吧。念念，进来还好吗？你也不用这么假惺惺的。今天来找我，是想说什么？今天来见你，不为别的，只为你能原谅我。原谅？你有什么资格让我原谅你？你自己做了多少恶事？念念，我知道错了。我之前被执念和仇恨困住了。我觉得爸爸不欣赏我，我想得到他的认可，还把这个家的压力施加给了依然，导致他做了错事，伤害到了你，实在抱歉。现在他精神失常，被安排在国外的精神病院里。我想去陪着他，以后集团就交给你了。哦，确切地说，它本身就属于你。你要把集团让给我？这样斗下去没意思。再说，我也看到了我身上的局限性，我不得不承认你爷爷眼光好。集团交给你，没错。这么听起来，您是在反省自己吗？念念，不瞒你说，那天在地窖，我当时在场，我明明可以救爸爸出来，可是我被执念蒙蔽了，选择视而不见，才导致爸爸葬身火海。你承认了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一直认为爸爸不认可我，是因为我是女孩，无论我做出多少努力，都不及哥哥办。哥哥当年跟你的妈妈血雨已死，是我撑起的集团的，可爸爸还要把集团交给你，我一度觉得不公平。你以为你这样说我就会可怜你吗？你口口声声说是你撑起的公司，可是这些年你在背后都做了些什么？谋取暴利，产品造假。爷爷不把集团交给你就是正确的。我知道错了，念念，你原谅我吧。我错了，我真的后悔了，我后悔对爸爸见死不救。你原谅我好吗？别给我来这套！起来，起来！你觉得敌人只有我吗？江潇一直痴迷于你妈妈，她跟我一样啊。
为了被看见，拼尽全力。你说，他是不是从一开始就布好了局，让他的儿子江泽辰带着目的靠近你？不然，你的妈妈怎么会莫名的消失？在你最无助的时候，江泽辰恰巧又出现了。你说的这些，不管是真是假，我都会去调查的。你要是想放弃乔氏，是不是应该拿出一些诚意啊？这是股权转让书。乔文君，看你又玩什么花招！今天跟你聊完，我就会离开乔氏。至于江家那边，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。这转让协议没盖章，又没按手印，把我当猴耍。你们江家还真是出了名的执拗，这执拗骗了不少女人呢。难道这女人知道些什么？她跟你说了什么？他说要把乔氏集团让给我。什么？你也不相信，对吧？他怎么会这么好心？这一定是他的缓兵之计。游戏该结束了，我的好侄女。货物沿计划达到目的地，资金转移随时可启动。你以为拿到我的卸任书就赢了吗？哼，准备好我送你的终极大礼吧。退场的时间到了。